知道捡陶瓷到底怎么捡吗？现在小新就来到了湖南醴陵，这里是世界釉下五彩瓷的发源地，拥有着悠久的陶瓷历史和文化底蕴。那么这捡陶瓷到底为什么会这么火呢？接下来小新就带你去看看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现在呢，我们就来到了这个捡瓷的地方。一走进瓷厂，形态各异的陶瓷制品随处可见，有花开富贵风、低调朴素风，还有装可爱风。这一整块区域呢，都是一两块钱的区域。所谓的捡，其实指的是在瑕疵品当中找到不影响使用、价格还便宜的陶瓷制品。现在拿到了篮子，我们一起去体验一下捡瓷的快乐，拿麻袋回去装回去。就特有意境，摆在家里装瓜子儿。整体来说，捡的还是挺快乐的。我们大概多的时候500到600个人左右能到线下来捡。我希望啊，我们的醴陵的陶瓷能够将来有更好的设计，能够服务于全球的用户。随后，小新来到了黄永平工作室。老师给我们讲解了醴陵陶瓷制作工艺的复杂程度，不仅有三烧制工艺，还有勾线分水工艺，只要一个步骤没控制好，很容易就会产生窑变、裂纹、变形，从而导致残次品的产生。我们这个勾线分水的技艺，它是一个必须花很长时间训练出来的，它每天分工很明确的，分水的专门分水，勾线的专门勾线，它一天勾的是你10年的量。我是之前从来没有听说过，从来没有体验过，但是通过这次来呢，我觉得第一开眼界，第二我觉得就是咱们国家也需要这么多的这些工匠。也正是因为醴陵陶瓷对品质的要求之高，只要有一点点瑕疵都会被列为残次品。一般来说，残次品不应该流入市场，但是这些外观完好的瓷器并不影响使用，丢掉又非常可惜，于是低价出售或送给游客，不仅让游客收获快乐，还能促进资源的二次利用。如今醴陵还打造精品陶瓷展览馆，来满足不同人群的需求。全天体验下来，我最大的感受就是我觉得捡的它不只是陶瓷，它捡的还有生活。因为在捡的过程当中，你会思考这个瓷器可能会用在哪个生活场景，该搭配怎样的颜色。那么融入了这些思考，让捡陶瓷它不只是一种休闲方式，而是变成了一种构建自己生活的方式。它让陶瓷具有了温度。在这里，瓷器们拥有了第二次生命，连带着醴陵这座历史城市和陶瓷产业一同焕发出新的生机。